欢迎搭乘九十路公车。来到大邱的第二天，这一集会带着小乘客一访市区鲜少人知的公园——庆尚坚营公园，还有搭乘一个小时的公车，来到位在八公山上的桐华寺。这座寺庙可是大邱十景之一呢，快跟着我们的脚步一起去旅行吧！第二天，然后因为我们昨天其实到大邱也差不多晚上四五点了，所以我们基本上就是在旅馆附近逛，然后吃晚餐。我们今天要去哪里？今天准备要去大邱的附近的一座山上，叫做八公山。我这一次出来，我完全没有做任何的功课，然后我就是秉持着一个未知旅行的概念，开启这一趟大邱的周末出走。但是我就在旅馆小滑了一下手机，然后发现大邱好像应该也没有什么特别的景点吧？对，就是一个小城市，有点像台中的感觉。因为我们今天就要去八公山，然后我们原本是期待可以看到枫叶或者是银杏之类比较秋天的一个景象，但是现在看起来好像天气还没有冷到变红，没关系，我们就来看看呗。我们现在来到了一个离我们旅馆走路十分钟的公园。我不知道为什么来公园，但行程是他排的，毕竟我也是没有做任何功课。我们来看一下地图，这个地方叫大邱庆尚坚营址，它上面写说在朝鲜的时代的时候，中央都会派出各个地方的一个类似地方的官吏吧，这个人所住的一个地方，在设于1601年的时候。这解说是有韩文、英文、日文跟简体中文的，然后。他在最后一段他在描写日帝强占期，朝鲜也被日本人就是统治过这一块历史，他们的行为叫日帝强占期，日本的帝国主义强制占领了韩国这个地方。台湾教科书应该是用日治时期吧，就日本治理，或是日据，就日本占据，但通常大部分是用日治时期。所以这次两国对于日本就是统治该国殖民的时候，他们不同的一个文字叙述的表现。我们现在就来看一下这个官吏他们的住处长什么样子。庆尚坚营公园位在大邱最热闹的地方，不过公园相当宁静，星期天的上午几乎没有什么人来。朝鲜时代，韩国被划分成八个行政区，而大邱则属于庆尚北道，官吏这一道长官就称为监司。监司的住所就是庆尚坚营了。你怎么找到这公园的？网络上找的啊。你说台湾的部落客吗？这个好像比较少的。公园虽然不大，但这里的建筑很多。除了有监司的住处之外，还有他的办公室宣化堂。商贩合一真的非常方便的。不过所有的建筑都没有开放入内参观，所以只能在外面拍照，有一点小小的可惜。我们现在呢，刚刚去 7-Eleven 买了一个交通卡，虽然不知道上面是谁。然后我们现在要拿这个交通卡搭当地的公车，然后去离市中心车程大概有一个小时的八公山。我一直觉得台湾是一个没有秋天跟春天的国家，因为之前在上海待过，然后就觉得那个秋天的感觉真的不是变凉而已，它是整个万物、整个行道树都完全的变了一个样子，我非常喜欢。其实周末出走有一点点就是想要去追寻这种秋天的感觉。哎，很多人哎。我觉得我们应该搭那个观光巴士，但那个时间就比较就是要配合车的时间，就一天一班而已。对啊。好多人哦！我们要不要一路站一个小时到八公山吧？应该不会吧？还是他在市区才是？在市区啊！那公车开得蛮猛烈的。我觉得现在坐这个公车有一点像在政大的校内公车一样。小乘客不知道政大校内公车长什么样子。站在公车上很像在冲浪的感觉，就一直上下。
要坐吗？耶，我没有位置了，都不理我。要撤离了。终于到了，我们现在要去那个什么寺庙啊？红华寺。哦，我看到了他的牌坊。这张一张票多少钱？他没有写。2500，大人。右边不是团体票吗？那我们坐。大家都会在这个水池舀水喝。然后这个是在寿嘎还是在刚旁边地方？我觉得要洗一洗，因为可能很多人都碰过。这是水，这是水，这是油，还放回去，然后无限重复使用。准备，我们进去大雄宝殿呗。你手洗干净，按用你的手就好了。这边拿。这是用布，你都可以写一些你的愿望。那我要写。然后要投1000块哦，我要投1000块。对啊，他要捐钱嘛。嗯，我们看一下大家写的愿望，有都是韩国人写的。永远发大财 ，I love Taiwan， 但他想要发大财。台湾的也是这样子哎、欸，你捐钱就可以认领砖瓦，然后他就把它盖上去，多可爱啊，跟台湾一样。还有一个动线哎，大家都绕着那个动线走，还是这是一个神秘的迷宫。我们现在来到了桐华寺的最主要的一座建筑，就是大雄宝殿。然后它前面就围了一个花圃，我一开始还以为是迷宫，就是这么多人绕着那个迷宫走，就是绕着它规划好的路线，就是可以有一些你知道像念佛咒一样的一些保佑之类的。大家都非常虔诚的双手合十的走在花圃里面。你知道这个如果投到地上，我要帮你捡起来给你。我不会投那么烂。刚刚那一群人就一直投到地上。那我投100块。你投啊！啊！哎，掉下来！你看掉到地上吧。你看我要帮你捡起来。多苦！我很虔你看，我们现在只剩下今天的中餐、晚餐，就没了耶。我们在大邱只剩最后两餐而已。那我们就除了宵夜之外，我们还要再多自己多增加一餐。什么下午茶吗？对啊。可是我们今天像中午夯不啷当，就只能在这一座山上而已。那怎么办呢？就只能少量多餐。我还有很多东西没有吃，好烦。在下一集中，我们将继续在八公山上搭乘缆车。到底我与佩文能不能追求到梦幻的秋天景致呢？千万不要错过下一集咯。这一集就先这样啦，欢迎按赞并留言告诉我你的想法。若你还没有订阅，赶紧订阅并开启小铃铛，当个小乘客，和96公车一起在路上找到自己喜欢的模样吧。